面条就是马可波罗从中国带进来的。第一根面条就在这边带进来，金球马可波罗到中国的起航点。这粒金球就是咱的命。威尼斯人说啊，不要埋怨命，因为你没有用钱去买，天公伯啊送给你的，人家送给你礼物不可以嫌。命是美好的，金球要活命需要2个人。一个能力，一个个性。要出人头地，需要上面那个女人，不是你妈妈，也不是你老婆。机会，用威尼斯人说啊，命是天赏你的，你就是天公伯啊，对吧？命是美好，命我无甲你注定。